调查，就是因为你有上网，所以我也跟你俄勒讲，这是好的政策，留下证据了，留下证据了，有哪些学校你去查，是用主食混充一项菜的，你讲北阿的我都听讲啦，吼，还是家长讲的啦，吼，那我也去上网去看了，再查了。他就炒个面，炒个饭，说啊，这个剩几样菜啊、哦，包含主食了，结果他只剩下两项菜了，这能快出来啊？这个我负责去查。好，哦、我负责去查、哦，因为我们敢上网就要负责，学校校长就得负责，对好吗对对、哦？不要只做表面哈、哦。我今晚要讲的就讲、是、哈、哦，我们看的从这个数据我来去吹，拜托您提供。我甚至去查到哈、哦，我甚至查到从合并之后啊。真的连续三年都是只有一家厂商投标，也有三家学校了、哦、连续两年只有一家厂商投标，有六间学校。我已经讲过了，有三种原因，我没有说一定是有问题的。是欸、但是我觉得这个品质堪舆啦，堪舆啦。局长，请说。像我在政大附中、啊、免费把场地提供给 Seven， 没有人要来。给 OK 也不来，因为他说太远了，没有利润，他根本不来。就说我免费借给他场地、水电，我帮他付说，你帮我开一家超商，这个、你不爱来。这个是我说的，这个就是每个学校的状况不一样。这个是我说的三项原因之一嘛，哈、哦啊，对、啊，不敷成本嘛，所以我不来标嘛。对呀、啊，有一种是做太好了，该标都标不赢嘛。对。那也有一种就是因为关系好，我是去问的嘛，业主跟我讲的嘛。我也相信。我讲你想歪标，伊讲爱标这就标，都标不赢。那个我们负责、哦、好好不好？好，好哦、谢谢。里面很多评鉴制度啊。不要让人家觉得东西都是某一个人在负责，他就不会有流弊了。你轮流，我今年这个学校办，明年那个学校标，我跟你讲，轮来轮去哦，业者伊袂开哈济成本去投资啦，袂好啦，我收顿来家己办啦。所以轮流办，或是收回来自办啦。收回来自办，弊端比较少，会比较好。我收回来自办哦，因为孩子在长大，我们会关心，家长会来讲，讲在高中、国中等咧大汉。营养午餐吃袂饱，包括我的囡仔甲我讲，伊讲我来合作社买一个物件，讲关起来啦。迄上离谱啦，迄离谱啦吼。啊，这拢有，我都是有凭有据，不是乱讲的哦。是。啊，我只是提醒你，好好的了解一下。感谢。哦，我真的不希望孩子在这个过程里面他的权益受损。我们从下学期市长都同意，连高中贫困的孩子，我们也给900多万。我现在跟你讲营养午餐，不是营养午餐，营养午餐，我们从小学照顾到高中啦。上次我在评鉴的时候有提过哦，是我有提过哦，我说你们的问卷调查，一定要落实那个版本，不要让各校定，你们至少有一个公布，也怎么调查有一个选项是一致的嘛 ？OK， 立马在问卷调查起定嘛，那你这么伪的民意调查，你做不好的呀，公那问法害我输那么多，那难道我要让我的学校的满意度提高，我会不会去设计吗？所以你教育局应该要有一个公定的一个版本啊。来调查评鉴，如果说我们要花很多钱，我相信设计一个共同的，让师生来填满意度的，不会很困难。可惜我一直在调查，我调查的，我真的我去了解、啊，每一个学校版本都不一样，满不满意都不一样啊。哎，好不好？先决定哈，在这方面还要加油了哈。各过来，张耀庄议员。那个吴局长，我刚才听到你在答复我们这个咨询组的时候，你对营养午餐。是不是会有一些不好的事情发生啊？有一些社会不太能够接受的事情发生，我就直接讲，会不会就弊案发生？我听起来你是觉得非常有信心的，绝对没有问题的哈。那我在这边要同时跟我们的局长跟市长报告，好，局长，咱台中市都要发生过，你可能也不知哈。台中市营养午餐曾经发生过一些弊端呐、啊，哈、哦，那这些事情啊、哦，市长也应该知道的非常非常清楚了哈、哦。那刚才张廖万坚议员讲的，就是我们营养午餐可能产生的弊案会不会发生呢？其实哈、哦，我们在地方，巡视或者到学校去的时候。常常会接触到我们的便当业者，常常会接触到我们的家长，甚至有时候我们会接触到校长。我在这边要跟我们的吴局长说一下哈，那这样子沸沸扬扬的这个状态哈，其实真的很让我们忧心了哈。那
最常被提到的就是说，哎，怎么这个学校每次评选的结果、遴选的结果就是固定那两家，就是固定那两家。好、哦，即便有第三家、第四家感觉非常不错的一个新的变量厂，他要加入，永远他就是第三名，永远他是第四名。好、哦，外面讲的难听呐、啊，要讲到校长一手遮天呐、啊，我宁可相信这句话不是真的啦哈。哦那说校长一手遮天，他并不是完全没有理由啦哈。这牵涉到就是说你的评选委员，你这些遴选委员怎么来的？我们很清楚嘛，便当的遴选委员就是分两个嘛，一个学校产生嘛，啊一个是校外专家产生嘛。但是学校产生、校外产生都是由校长勾选啦。这个本身我觉得有很大很大的问题了哈，是不是将来有机会或是什么时候有机会，包括我们市长，包括我们的局长，对这样的一个遴选办法，是不是要重新给他修正一下，杜绝这样子一手遮天的传言了哈？那更不堪的了哈，除了一手遮天的传言，更不堪的了。我最近还听说。某某学校的校长，他跟业者拿回扣，哦，我一直都觉得说这种事情，我宁可不要相信呐、啊，宁可不要相信。我常常跟便当业者讲，跟家长讲，跟来告诉我的家长讲，我说你不能说因为人家哪一家便当他没有入选，那你就说人家拿回扣，这个是不应该这样讲。但是这个事情。我想有机会的话，校长你可能要静下心来，不要生气，不要生气。包括我跟张亮万坚跟你讲的，我们都绝对不是空穴来风，绝对不是说道听途说啦，绝对都不是道听途说，我们都是有根据我才告诉你。好，我必须，你可以让我回答一下吗？当然可以，因为你这样讲会抹杀我们所有校长的努力，哈，因为你传言。我必须讲，我一向的原则就是我没有抹杀全部校长、啊，只要有，你会让其他校长觉得很受伤，说啊，我是说有一个学校的校长、啊。好，你只要告诉我是哪个学校，我私下去拜访你，我绝对是办到底。我们政风是非常的认真，任何细节都不错过，好不好？你们打行别讲在啦，我没我叫谁来跟你讲好听啊？你跟你讲现在没赛吗？哎赛，我说我们听到这校长给你听，这不行吗？那你也是为了整个制度的。制度的公平性啊！为什么什么想抹杀你？你这样就你这样讲话，好像是在抹杀我、欸。没有没有没有，我不敢抹杀。你好像在抹杀我、欸。没有没有没有，好像制造我跟校长之间的的问题、欸。我只是说告诉说有这样的传言，外面沸沸扬这个传言，你就是说什么抹杀全部校长？你是要我跟制造我跟校长之间的对立吗？很不应该嘛！你讲这话，好，就校长你讲。啊，不，那个市长你讲，都讲到这样讲呢。我是很谢谢吴局长，也肯定吴局长的努力，但是我也必须诚实报告哈、啊，议员不知道的事情是两年多以前台新北市一爆发这个弊案，是我就全面检查台中市的营养午餐的采购与供应问题。那我确实我要跟吴局长说，你还没来，我确实查到学校说，账簿丢掉了。对吧？六个月以前的账簿，那还那么生气，讲那么大声啊、哦！我也是讲说，听说有一个学校嘛，你说全部学校校长，那我就讲，你做得很努力，不保证百分之百没有弊端。我上一次的全面普查是政风处，那个时候还没有，有没有升格？好像升格了，我忘掉了，已经升格了，但是抓不到证据。好，所以。我觉得刚才张廖议员讲那个程序正义要走好，不然你以后出问题之后后悔来不及，毁掉一个校长，你才真的伤心呐、啊！啊、哦，对啊，我知道你都信任他，但是关心营养午餐真的是很重要的，这个都是我们也是出于好意啊！你怎么下的？对、哦，没有啦，我要讲一下，这是真正的经验，所以我是补充。以前真的有，的确台中市也发生过、啊、哪里有账目就账、哎、本就丢掉这种怪事情，会议记录通通没有。市长，你请坐了、嗯，你请坐了。针对营养午餐呐、啊，外面很多的传言了、啊、哈，那这样子了哈，我在这边正式的要求我们的这个教育局哈、啊，
对于合并后台中市营养午餐办理的状况，那各校的得标厂商的名称还有评选过程，希望你可以给我们一个专案的一个记录，好不好？各校得标的厂商的名称，其他的内容不用给我，厂商的名称还有评选过程，我希望你提供给我们，好，我们咨询组，好，拜托你，拜托你。还有哈，我在这边要跟市长讲一点点话了哈。我觉得你今天后面还好，之前脾气有点大哈。没有啦。有啊，我们这个蔡雅玲这么高追，那你一直骂他？没有骂他，逼我非要。你一直骂他，这样不好啊。打三次啊都不够。好啊，那你就把你就想讲出来，这样就好了嘛哈。讲了嘛。那的确，蔡雅玲的担心也并不是没有原因啦哈。我们在报纸上看到嘛，上个月27号啊，我们不是跟那个中华民国防疫协会在台中市办了一个禽流感的研讨会啊。实在讲哦，不晓得是不是真的还假的啦。我们的官员居然讲说，内地的领导专程来指导我们啊，大家快一点来合照。内地这一句话不应该从我们官员嘴上讲出来啦。好，黄梅啦。好，那给你澄清一下，这报纸这样写，好，你澄清一下。谢谢主席李议员哈，我要跟张言报告哈，绝对我没有讲这种话，那个就是媒体讲出来的话不对，完全不对。谢谢您让我有机会来澄清。好，那你有澄清就好了。真的，好，你请坐。因为那一天呢，从头到尾我都没有拿到麦克风。你请坐了啊。谢谢黄局长，我是觉得你应该是一个非常聪明，也非常用功、非常努力的官员哈。内地，我来讲是内地这句话绝对不能从我们的官员里面讲出来，这是一样的哈。那市长，那个国台办的人要来嘛，对不对？那刚刚蔡雅玲有跟你讲嘛，就是国旗嘛。包括我们的国号嘛，包括我们的这个用白布遮中华民国国号、国民这个国旗这个哈，还有这个这些应该都是可以避免的啦哈。那你刚才讲说你过去处理这样子的一个事件，你非常有经验了哈。那我们期许这次国台办的人再来的时候，不要引起不必要的一些纷争跟不必要的争议了哈。我做以上的建议啦，接着把时间交给蔡雅玲。我想营养午餐的方面，今天是提出一个评选的制度来跟市政府探讨。坦白说，在新北这个营养午餐，它这个新闻啊，可以说是教育界的921，不只说全国人民很震撼，那包括教育界也相当的震撼。其实在我认为，我真的觉得说，校长或者是老师等等之类，他们就是属于教育的专业。坦白说，你要叫他去做一些什么招标啦、采购的工作啦，这个不，其实不应该是属于他们的专业范围里面，应该就是让学校的人员，他们教育是神圣的事业，让他们回归他们的专业。那其实张廖万健议员所提出来的，包括说我们跟教育局所调的资料里面，35所的公办民营学校，有高达60%，他第一次就流标。局长，其实这个是一个问题呀。坦白说，不能说营养午餐一定有问题，但是我认为这它有可能有风险，有可能会产生什么样的状况？我觉得教育局应该看到这样的警讯。那包括说，他35所占了21所，高达60%在第一次流标，二次招标的也二次招标，只有一家去投的高达43%，所以这样的比例，我们不是说营养午餐招标过程一定有问题，但是它这个比例跟数字，让我们看起来实在是不太合乎我们所认。值得注意啦。对，真的是值得注意，不太符合说我们一般的认知。当然讲，人你讲抬头的行李有人走，撩钱的行李无人走。营养午餐就像张廖万健议员所提到的，它关系到孩子的健康。坦白说，我身为一个妈妈的角色，我当然会很关心说，我们的孩子
到底在学校他到底他的用餐吃的是什么。我们也很高兴说市政府在食材或者是菜色方面有提供上网让家长去了解这个资讯，但是这个资讯是不是跟事实符合，我都认为说教育局应该要去关切，甚至说你们可能要去抽验抽查去了解说是不是真的符合实际上的状况。那包括说他有的学校是连续三年都只有一家厂商去投标的，这种命中率百分百，跟他唯独唯一一间的吼，我认为教育局都应该去注意，应该去注意说咱家的规定当中程序当中，包括说刚刚所提到的评选委员，其实在新北他们在弊案产生之后，他们对于他们的招标包括评审委员市长，他们也有痛定思痛去检讨，甚至他们也有去办像局长你说今年要办的所谓的联合招标，跨校跨区联合去招标这种之类，新北他现在开始有这样做。那包括说他的评审委员里面他也有去提高一定的比例，希望能够防止所谓的弊端产生。我认为说他们的这个事件可以作为我们的借鉴，可以让我们去防范未然，就是说我们台中市可以拼命的，如果说这样的数字显示出来我们可能有这样的风险的话，我认为教育局就应该积极全面的去注意这样的状况。那局长你刚刚有说我们的所谓的那个群组招标哪时候开始实施，局长你可不可以讲得再清楚一点，群组招标什么时候开始的？我们已经开始了。对，我跟议员报告，群组招标我们已经开始了。但是这个那现在办的状况怎么样？你讲 OK 的，公办民营的这个部分，我今年会要求群组招标，明年以后我会逐步两年之内，我要求他自办，我不会让他们。我觉得自办是最好的，因为自办完，因为自办厨房是我们的，那个他的营养师是我们的，当然。他的这个厨工也是我们出的钱，所以自办，我只要学校有厨房，我们的政策就是逐步回归自办。这样可以吗？这啦，我想我们肯定说教育局在这方面你独家黑的宣誓的做法我们肯定，但是就是说在你要走向这样自办的过程利益良好，我们该有的要给学校的经费，该有的要给学校的预算、人手等等之类，我觉得应该就是整个一个配套。不是说哦，我下令了，叫你一定要走，但是你好好也要有那个人手啊，他要有那个人手跟钱跟预算，他才有办法去做整套。不是说你教育局就一声令下，然后要学校全面去配合，你要给他有人、有钱。吼，让因有时间，甚至讲你可能爱阁甲因做一寡训练或者是说明等等之类，让学校他们在这个接轨上面能够更无缝接轨，能够让我们的小朋友在吃的方面更加安心。那包括说食材方面，我们像局长立功都叫我包走工去买水果等等之类，我们就像其实我之前一直在跟市长讲，我们可以结合在地农业，结合我们的三大市场。我们一些食材方面的新鲜跟成本上的降低，这个都是市政府可以做的。市长，你要讲啊？我老好，那个张廖万检议员继续咨询。好，我想最后的时间哈，我来跟把今天我们关心的这个主题再重新再来整理一下了。我想我提出了我们的公办民营其中的一个公办民营啊，现在的招标的状况，这个过程里面，刚才我提过了哈，其实在第一度。公开招标的时候，大概有六成都流标。那我调了你们连续合并之后三年，最后决标只有一家厂商去的。101年度呢是15家，102年度呢是14家，这个比例都相当高了。那扣掉没有当年度有两三家没有公开招标的，它有一些扩充性的契约，大概35家左右都有14、15家都是一家去投标，一家决标了。我想。对于这样子的一个现象，我也分析过三个原因。他可能办得很好，没有竞争对手，很可能关系太好，不敢有人，人家不要竞争，他条件太差，没有人要标，这都有可能啦。但是你的评选委员我也提过，刚才张耀宗也提到了，其实我调了某一个学校某两个学校啦，我去看了整个评选的过程，
其中有一个学校找了六个都是学校的组长主任来评，外聘的三个教授也是他勾选的，都是单位机关首长，就是校长。哦，他虽然不是评选委员，但是他其实掌握了所有的评选委员。所以我是觉得说，这个过程里面哈，也应该要做检讨。啊，第四点，我们的营养师好不容易因为升格之后，教育局是独立机关，我们不再靠卫生局来做我们的评鉴跟做营养这个师的这个啊这个管制，或者说这个啊提升品质。那局长，我请问你，我们营养师他在学校里面的角色到底是什么？我怎么听说有的营养师开的菜单，这个公办民营进去的厂商也不见得要照做啊？营养师，我跟议员报告，营养师他负责开菜单、算这个营养的分量，同时去监督。像我去看过大勇国小，他们就非常的认真。当然有些非常认真，非常认真。我们的营养师，我必须讲，我要谢谢市长给我们补齐，而且非常的认真在这个部分好上面。好，你请坐。第二个，我顺便答一下，刚蔡雅玲议员怕说我们现在要求学校自办，他人员什么不够。我跟议员报告，我谢谢议会的支持，我们的经费，教育局的经费是够的。我们今年老师的比例，市长已经核定调到 1.7， 好了，全国仅次于台北市啊。营养也要称呼我了，这样我跟你建，好，我跟你建议了哈，营养师的角色，我这边讲营养，我上面讲其他了哈。营养师的角色哈。我刚才有提到哈，市长，你们今晚让我公开上网，有丢丢吧哈？我刚好我挑的这一张就是两个菜的那一次了哈，炒饭的了哈。我两边个条你看，你该查看嘛呀哈，这都见过了哈。再过来呢，我要讲的呢，就是讲营养师其实很多公办民营哈的学校，你今晚讲被收为自办了啦。他讲的是一套，做的是一套啦，所以后面的评鉴机制、学校里面的监督机制，你也应该要改善了，哦，一定要改善。现在正在做的，你说今年开始要改成群组轮标，对不起，我跟你讲，现在已经很多学校都开始上网招标了，但是多数还是会流标，所以我建议，如果说学校真的这么不会要标，都是流标，都不到三家来标，你就把它要求第一次流标的就来群组轮标嘛，哪一个学校来办，这样就不会有问题了嘛，好不好？哦，家长很急啊，敢讲囡仔咧大啦，你该跟明年该管囡仔比啊吧啦，你可不可以回应我？没问题啊。好不好？ 我们只要符合规范，我们就来处理嘛。好，谢谢今天好好你们今天也我非常关心这个营养午餐的问题，那你们做了一些善意的回应，我希望要做，哦，不要再让这个现象存在。谢谢，谢谢。好，以上就是我们的蔡雅玲、张廖万健还有我们张耀宗的联合咨询啊，结束哈啊，现在休息30分钟，12:30啊，继续我们的总咨询。